临近过年，大家走亲访友的心情啊，可以理解，但开车上路还是要遵守交规，注意安全。这几天高速流量已明显增多，驾车更是要控制好车速。可是有驾驶员为了赶路，在高速上竟开出了动车的车速。来看1月21日下午，丽水高速交警在龙浦高速龙泉段查到的一起交通事故。根据卡口照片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辆白色轿车的行驶速度达到了每小时175公里，远远超过该路段每小时100公里的限速。发现这一情况后，丽水高速交警立即在龙泉服务区将涉事车辆拦下。路上车子开了多少码？路上车子开得比较快，开了多少码？没有开很快。我这边有照片都拍下来了耶，170多啊？没有啊。没有啊。随后高速交警将驾驶员徐某带回检查站做进一步处理。而对于自己超速的原因，徐某是这样解释的。照拍到175码了，限速是100，开飞起来了，真的开飞机啊？啊，是开车习惯这样子还是有什么急事啊？比较着急嘛，赶着过去那个吃晚饭。为了赶着去吃晚饭。原来当天徐某从衢州长山出发，准备去丽水龙泉的丈母娘家吃晚饭，全程有200多公里。下午1点多才开出门的徐某担心赶不上准点会被丈母娘责备，开着开着车速就不由自主的快了起来。哎，你开这么快干什么？丈母娘很凶啊。很凶的。那你打电话问一下丈母娘，叫她过来看一下，你去开175，很凶。丈母娘叫你这么开的？你比较怕她，跟你开车快有关系啊？最终，徐某因超速50%以上的违法行为，被处以罚款1700元，驾驶证被吊销，2年之内不得重新考取的处罚。记者王延渊编辑报道。所以你看，真是得不偿失，他一时之快不仅没赶上饭点，还要被严处，这又是何必呢？所幸被高速交警及时拦下，否则因为超速闯祸出事故，那就更加悔不当初了。